盘点最近爆火歌曲《爱的回归线》，五位超好听的不同演唱。第一位，一只呱呱。亲爱的展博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在的回归线，又期待回声间，天会晴，心会暖，阳光在手指间。双击屏幕按键 HT， 看看是什么字。我猜99%都是好听。第二位失忆男孩。在爱的回归线，又期待回相见，天会晴，心会暖，阳光在手指间。童话剧情上演。第三位真名有雪。亲爱的婉瑜，这意味着什么呢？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终于理解了。在爱的回归线，又期待回相见，天会晴，心会暖，阳光在手指间。第四位，朱浩浩。在爱的回归线，又期待回相见，天会晴，心会暖，阳光在手指间。童话剧情上演，在某天再次遇见，我们的脸一如从前没变。第五位，赵七对 CC。在爱的回归线，又期待回相见，天会晴，心会暖，阳光在手指间。下期更精彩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哦。